难开高热，爽就站起来啦 ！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湾二男，终于要来啦！点开左上角的个人资讯，看着游戏天数，现在已经是352天了，也就是说，在13天，1周年就要来临了，没有错，各位，全明星接球派对1周年到来啦！那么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所有网络手游的惯例呢，基本上只要到了周年活动，甚至有的手游是0.5周年、1.5周年、2.5周年都会狂送猛送，对吧？那么想当然呢，我们最佛心的全明星接球派对啊，哪能不送？哪有不送的道理，对吧？所以呢，我们首先一开始先来带大家盘点一下这一次周年活动到底会送你哪些东西。没有错，各位又来到我们的港香红。第一个福利就是从3月30号起，你只要每天都有持续登录，哪怕只是开启游戏开启个1秒钟也好，就算是登录了，你只要连续登录37天，你就可以直接拿到巨星自选箱，连抽都不用抽。当然中间呢还有各种巨星天赋卡自选包，还有钻石跟超人券跟黑卡哦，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忘记了，3月30号起每天都要登录哦。再来第二个是呢，你只要在4月10号当天登录，就可以直接领取巨星登场券10张。那么你可以再透过分享助力到你的社群，可以再拿到最多400钻的奖励哦。再来第三个是，你只要在3月30号到4月13号这段期间，每天都有登录打球，最多就可以降价至1万钻，可以用2000钻石就可以拿到这个一片真心的在地化特殊时装。虽然造型我觉得不过呢，虽然真奶时装的造型呢看起来蛮残念的，但是还是很感谢全明星官方呢愿意增加台湾的在地元素啦。那除了真奶时装之外呢，其实还有其他的在地元素哦，比如说包括大杯真奶，包括咸酥鸡摊。那我个人是一定会在我的球场上摆咸酥鸡摊的，毕竟各位小时候打完球肯定就是要去吃一包热热的咸酥鸡，对吧？还有新增的各种短语呢，都可以让你在球场上跟队友呢有更有趣的沟通方式哦。最后，同样的，你只要在3月30号到4月13号之间有登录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拿到这个吉星抽奖券，也就是说就会获得抽奖的机会。奖品呢，由各位如同图上看到的这一些哦。那当然呢，先不讲会不会抽中啦，那个是另外一回事哦。我个人最想要的奖品呢，其实是1等奖，因为时装我已经有很多套了，但是这个1等奖啊，它的10份球鞋呢是必出增益磁条的球鞋盒啊，这个我真的超级想要啊。那各位记得一定要在这段时间登录来参加这个抽奖，不抽白不抽，不拿白不拿。相信现在还在玩着全明星接球派对的你啊，如果你是有稍微认真一点在玩这个游戏的朋友呢，应该都会对每一个角色有一套自己的见解，每一个阵容都有一定的搭配打法了，对吧？也许你已经不记得一开始那个懵懂无知的你是怎么样来开启这一个全明星接球派对的故事的。接下来就让我来为各位娓娓道来，从一开始全明星接球派对异军突起，到中期野心爆发，再到现在回归本质的整个历程吧。在这款游戏刚上市的时候呢，第一个推出的角色池是 LeBron James 还有 Stephen Curry 的角色池哦。当时呢，因为这2个都是 NBA 的头号巨星啊，所以大家呢就被这个头号巨星呢给吸引进来了这个游戏。刚开始玩这个游戏，觉得怎么好像手感怪怪的，毕竟啊，我之前玩的游戏呢，讲求的就是手感跟打击感，尤其是盖火锅的那个爽感，所以不知道为什么总是呢玩起来感觉不太对劲，结果呢玩着玩着，不知道为什么渐渐的就上瘾了。我相信呢不少朋友也都跟我一样啊，一开始呢觉得画风不对劲，玩起来怪怪的，结果不知道为什么，越玩越香，对吧？也因为呢是 NBA 这个 title 的关系呢，所以有非常多朋友呢，原本呢没有在关注篮球手游的，结果有在看 NBA 的，也一同来加入了这个游戏。所以当时啊，这款手游的营收可以说是相当的惊人啊！遥想当时啊，在全明星接球派对刚来到篮球手游的领域的时候呢，营收就算是挺高的哦，但是我这边呢并没有过往的影片记录可以查询了。不过在我印象当中呢，当时的营收呢，约莫每个月呢平均是100万美金左右。
再来到了中期，也就是野心爆发的时候。那为什么会说野心爆发呢？相信当时大家应该都知道，全明星街球派对呢，差不多也是在那个时候呢，宣布了要跟 NBA 正式签约的时候。当时呢，引进了 Tracy McGrady。还有 Dirk Nowitzki 2位传奇巨星哦，那个时候可以说是轰动了篮球手游界的大街小巷啊。终于有一款操作简单又可以轻松享受，又是 NBA 正版授权的手游出现了。所以当时啊，这个营收可以说是来到这个游戏的生涯最高峰。我记得没错的话，当时最高的收入呢，光是 Sensor Tower 查到的 iOS 的排行呢，就可以到达每个月300万美金，这个是一个相当惊人的数字啊。不过呢，成也 NBA 授权，败也 NBA 授权，相信大家都记忆犹新。当时的麦迪之乱，所有人守不住，玩家叫苦连天。这个呢，也是导致之后全明星街球派对走向下坡的关键。就这样子，自从麦迪之乱开始之后呢，已经过了大概3-4个月的时间了。这期间呢，虽然麦迪呢有小幅的削弱，但是呢，都还是没有办法改变他屌虐全场的事实。我相信啊，这个时候全明星官方呢，肯定收到很多来自于各方玩家的抱怨。所以呢，就在这个时候，全明星官方痛改前非，一改以往超级氪金的各种要素，直接呢大砍麦迪跟司机之外，还送了一个巨星强化重置卷。那相信大家都知道呢，强化角色，尤其是强化到满级，是一件非常花钱的事，对吧？不过当时全明星街球派对直接宣布这件事情，就是他要推出巨星强化重置卷。当时呢，所有的玩家呢听到这一点，完全不敢相信，这真的是我认识的全明星街球派对吗？怎么可能这么佛？而在那之后呢，更夸张的是，他干脆呢直接都不演了啊，直接跟你说啊，我卷也不想了，反正以后呢，所有的角色你想重置就重置吧，新角色第一次出14天内你重置就直接100%返还了，不管了，直接大送特送。从那之后呢，官方就变得超级佛心。那很多人都会说啊，全明星官方肯定是因为麦迪之乱啦，玩家走了一大半，然后你才开始想到要佛心啊，应该啊，你现在变得这么佛心，那玩家当然会更愿意在这个游戏上面氪金啊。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我们就来提到最近一个呢，我觉得算是比较大型更新的活动吧，也就是当时的 Derrick Rose 推出的时候。当时呢 Derrick Rose 这个角色一推出啊，也是轰动大街小巷，所有呢退坑的全部都回坑了，都回来想要玩玩看，目睹 Derrick Rose 重新在场上复活的风采。于是呢，当时啊，我去整理了一下关于全明星街球派对的营收。有些人可能会认为，既然这个公司变得这么的佛心，该送的都送，玩家应该会很愿意氪金吧？事实正好相反，它的营收呢，当时最高只冲到大约1M，也就是100万美金而已哦。那么截至今天为止呢，在 Sensor Tower 查到 iOS 上个月的营收呢是400K 美金哦。这个也代表着呢，全明星官方它依然在持续着这个佛心的状态，可是呢，收入并没有因为它的佛心而跟着上涨。这点我就必须要为全明星官方抱不平一下了。全明星官方呢，他在做了各种佛心的这种政策改变的时候呢，牺牲掉的其实是很多的潜在收入。而他为什么要牺牲这些潜在收入呢？不就是为了让各位在他们的讨论区喊一声佛心公司吗？我觉得这一点呢，我必须要大力赞扬全明星官方的公关处理，尤其是他们的脸书粉丝团一直都是非常认真在经营的粉丝团。所以其实就这点来说呢，我认为全明星官方呢是懂得长久经营的，有着其他篮球手游的前车之鉴，他知道一面的找各种方法来提高收入，从玩家身上来剥取各种剩下的残值，这绝对是下策，反而呢维持住玩家基数，偶尔再出个活动来爆出讨论度，这才是篮球手游的长久经营之道。所以各位，官方既然都这么佛心了，我个人呢是一定每个月都要好好的用新台币来教训他的啦。所以呢，回想起这一年当中啊，全明星官方做了哪些改变？其实如果你是一直以来都有在玩这个游戏的玩家，你肯定是最直接的可以感受得到，官方真的是不断的在进化，不断的在改变，就只为了给玩
玩家更好的体验。那很多人会说，这个游戏为什么都不出一些强的角色？各位不用担心，现在它有着 NBA 正版授权，这角色基本上可以说是出不完呐。不管是未来你要讲 SGA 也好，你要讲 Shaquille O'Neal 也好。各种角色永远出不完，所以我相信呢，全明星街球派对它要走向末路，还有非常非常长的一段时间。至少近期来说呢，我认为这件事情是不太可能的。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说啊，台湾尔南就是全明星的官方打手啦，整天出影片在工商。不可否认的是呢，全明星街球派对这个游戏确实为我的频道带来了不少流量，但这并非意味着我就一昧的帮官方说话。不过，在我们呢讲心里话之前呢，先让我们来盘点一下，在这些影片当中，流量最高的前3名是哪几支影片？首先，第4名跟第3名的影片呢，非常的接近，就是这一支史上最扯D77 3分连进海顶干扰。再来第2个呢，就是我们的冠龙啦，这支我是想都想不到啊，顶头流 K 汤居然可以获得这么高的能量，看来大家都是心有戚戚焉呐。以上2部呢是第3名的影片，再来呢。第2名的影片呢，就是这一支啦，没有错，就是我们传说中的3塔骑兵啊。这支影片呢，也是我个人相当喜欢的一部影片。再来第1名，实至名归的影片，那就还得是我们的臭爆鱼 C 啊，台湾尔南台的流量代表超诡异玩家 Crawford。跟 Steve Adams 的组合，这个就是目前为止呢我的频道流量最高的几部影片啦。还没有看过的朋友们呢，也许可以去回顾一下，让你自己开心一下哦。好的，那么在影片的尾声呢，我们要来跟官方呢做个对话。我相信呢，以官方用心经营社群的程度呢，是100%会看到这部影片的。干嘛啦？干嘛啦？我想对官方说，虽然呢。你在游戏经营中期的时候呢，有曾经让玩家失望过，但是人有失足，马有失蹄，肯勇于面对错误，修正错误，转变成为自己经营的各种经验，接着借由这些经验呢，来帮助自己变得更好。这个是我目前所看到的全明星街球派对。我也希望未来呢，你可以维持一样，甚至可以更佛心，只为了留住玩家基数而努力。那么最后一个问题，我就想问。我的 Allen Iverson 什么时候要来啊？我钱给你，你快出啊，老哥！好了，那么今天这部影片呢，大概就到这个地方了。如果你也有什么想要分享的，欢迎各位可以在影片的下方留言。我相信米宝也有几率会看得到影片下方的留言啦。好了，我是台湾男，我们下部影片见，大家拜。